月扛起来。淡定又诙谐的人物，贴近你我对现实生活的小想法。这个泰国手工书的品牌啊，我特别喜欢这一本太空风格的实木制作线装本，它内页是一种复古的风格，那这个品牌会成为我个人的手账本新突破。哦，这是时尚又好用的字母，还有图样的绘图板。小桌历摆起来很可爱，用起来也很实在。这是 Miss Y 中意的埃及小伙伴们。吐司整条去边，别出心裁的卡片，收藏送礼两相宜。这个是日本京都的知名品牌手账，它很实用也很活泼。看到的是笔记本还有文艺烫金词语的美妙结合。你看这个风格多元啊，还有画风很精致的转印贴纸，它可以让我们的日常小物啊展现多重的样貌。是我之前买过送给 A 的可爱生日礼哟。这里有各种可爱的积木印章，那这一颗星球真的是一秒入眼。这些小姐姐们的风格真的是时尚又浪漫啊。我们来看看这边疗愈的拟人化小点们，现场还有气质又优雅的喵老大花卉作品。这次来分享职人手作的乐意设计师景，很开心在上一次的展览之后可以再一次相见欢，但不止分享了很多美好的手作技巧，还抢先看到了新品。好的一日手账交流会，下次再见。感谢 Pinkoi 的邀请，让我们有机会参加这样的文具迷聚会，也希望下一次还有机会可以再一次同乐。也别忘记继续支持 YA， 还有支持每个创作者哟。下次见吧，拜拜。